好，我是小珍小明。昨天晚上拜登总统有做国情咨文，这两天呢中国也在开两会，所以这当中也有李强总理做的政府工作报告，再加上上个星期普京也有对他自己的国会讲话，也相当于是一个国情咨文，类似的政府工作报告这一类的，所以就等于这几天哈，中美俄这三个国家的领导人都在跟自己的国民在交代他们自己的工作的状况啊，所以我就想聊聊这件事情。先说一下李强这个政府工作报告哈，他今年呢没有搞这个总理记者会，这件事情呢挺引人注目的，因为这个事情已经作为一个传统哈，已经进行了30多年了，等于这次是打破了，而且也明确说了，好像以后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接下来就不搞这个记者会了，就是李强总理他做完政府工作报告呢就不搞这个记者会了，这事情当然很引人注目。恨国党们马上就说了：“哎呀，这个习近平好像这个，不让他搞啦，或者是怎么着吧？反正这你可以想象的那些批评哈，这又是不透明了，什么什么一通。其实我觉得倒也未必，因为他有这个其他的部长有出来有记者会，而且呢，外交部长王毅他有一个很长的一个记者会啊，各种各样的问题他也没有说什么问题可以问，什么不可以问啊，所以。”你如果说不透明的话，那就所有的人都不搞记者会吧，就我们两会就我们自己开就完了，跟你没什么关系，对不对？那李强他为什么不搞这个记者会了呢？我倒觉得那个有些媒体人士哈，包括台湾的赖岳青说的有一定的道理，就是说本来这种记者会吧，它就是主要是对着外国记者，尤其是西方记者。那确实也是的，因为你想他做了政府工作报告，那他想说的东西都已经在里头了，你可以从他的报告里头就是。你就应该能找到你所有问题的答案了。原则上来讲，他也不可能再给你更多提供更多的，对吧？这个信息了，他能说的他都在他的报告里应该是都有了。再加上中国呢，这个中央电视台、人民日报等等，这些都是国家控制的，那他能够宣传的东西也都在他的报纸里头，他也都会给你宣传了，不管是会议之前还是会议之后。所以事实上，对于国内的记者哈，其实没有特别大的意义。说句老实话，确实是那个时候为了要表现出中国对外开放，对外开放的力度和决心，所以呢，就那时候就对外国记者，尤其是西方记者，就一直是搞了这个政府工作报告会议以后就搞这个记者会，但现在他可能确实觉得我再怎么跟你交流哈，跟你西方记者别交流，你也整天在那抹黑我啊，那算了，我就不跟你说了。对不对？因为我自己国内的记者，随时他也不一定非要这个记者会，他随时都可以问，记者随时可以采访，在他自己的节目里头都可以去讲，对不对？这个专门的记者会，事实上它的最大的意义还是就是给外国记者提供这样一个机会。那不跟你说了，我觉得确实可能是怎么回事儿。就是那王毅呢，他作为外交部长，他当然还是想给外国记者提供一个机会。虽然说这个。外交部也一直是有新闻发布会的，对吧？有外交部发言人，但是呢，他给你一个机会，就是让你直接可以提问这个部长，直接跟王毅部长去提问题。那这个呢是有道理的啊，确实，政府工作报告他已经讲完了以后，确实是没有必要，他就是不想去再去伺候你们这些外国记者了，西方记者尤其是，我觉得赖岳谦说的有道理啊，我觉得可能是这么一个信号，对吧？那咱们来看看他到底都说了些什么哈。政府工作报告呢分三大部分，一个是2023年的工作回顾，一个是2024年经济社会发展总体要求和政策取向，还有第三部分是2024年政府工作任务，就是这么三大部分。这里面呢，2023年的工作回顾呢，当然就是概括一下哈，都取得了一些什么成绩啊什么的。这个2024年的经济社会发展总体要求和政策取向，哈，主要是三个方面，一个是叫做积极的财政政策要适度加力，提质增效；第二个是叫稳健的货币政策要灵活适度、精准有效；第三叫增强宏观政策取向的一致性。啊，那这三种呢，就是大方向，看来就是还是财经方面、金融方面的这方面的力度啊。然后就是政府工作任务哈，2024年的政府工作任务，这里面呢，当然就是说的比较具体了啊。他一共说了10方面，我就不一项一项说了。我只想说呢，比较引人注目的哈，就是有这么几点。一个呢是经济方面，他说呢经济总体回升向好，国内生产总值超过126万亿元，增长5.2%，增速居世界主要经济体前列。
城镇新增就业1244万人，城镇调查失业率平均为5.2%，居民消费价格上涨0.2%，国际收支基本平衡，也就是说通胀很低，通胀只有0.2%。OK，然后呢，他就说了一下目标，那也就是说他的今年的目标，他说今年发展主要预期目标是国内生产总值增长5%左右，城镇新增就业1200万人以上。城镇调查失业率5.5%左右，居民消费价格涨幅3%左右，这个就是规定的这个通货膨胀。然后就是居民收入增长和经济增长同步，国际收支保持基本平衡，粮食产量1.3万亿斤以上，单位国内生产总值能耗降低2.5%左右，生态环境质量持续改善，这就是他最主要的这个今年的目标了。他，我觉得他这个能量消耗总量，也就是说他要节能，就是说经济呢还是要增长5%，但是与此同时呢还要减低一些能量哈，就是说要让自己的这个，所以中国这个节能哈减排哈，其实很认真的。你看他给自己规定了，一方面他要这个高增长，仍然是5%，仍然还算是高增长，一方面呢还要节能，对吧？我就觉得中国是很认真的，就是在这个节能减排这一方面。我比较注意了，他有说了这么一段话，我觉得是比较有意思的哈，就是说他叫积极推进新型城镇化。他说，我国城镇化还有很大发展提升空间，要深入实施新型城镇化战略行动，促进各类要素双向流动，形成城乡融合，发展新格局，把加快农业转移、人口市民化摆在突出位置，深化户籍制度改革，完善人地钱挂钩政策。让有意愿的进城农民工在城镇落户，推动未落户常住人口平等享受城镇基本公共服务。这个问题其实是挺重要的一个问题，对吧？这个我想不需要太多的解释，大家都知道，就是这个我们叫他们农民工哈，到城镇来，确实他们很多人留守儿童啊什么，一方面的原因就是他们自己没有办法在这个城市里面定居下来。那看来国家呢是重视了这个问题的啊。所以呢，想在这方面呢进行一些，我估计呢是要进行一些改革哈。当然，我们最关心的，大家最关心的，除了经济，当然就是台湾问题。台湾问题呢，他一共提到台湾就两个地方，一个是呢，就是在感谢的时候，他说我代表国务院向全国各族人民、向各族民主党派、各人民团体和各界人士表示衷心感谢，向香港特别行政区同胞、澳门特别行政区同胞、台湾同胞和海外侨胞表示衷心感谢，看到吗？向关心和支持中国现代化建设的各国政府、国际组织和各国朋友表示衷心感谢。他这儿就把台湾就是一堆的感谢的人里头，也把台湾就放进去了。所以这个没有什么太多可以解读的。下面这个比较重要，我们要坚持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向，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坚持反对、坚决反对台独、分裂和外来干涉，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坚定不移推进祖国统一大业，所有的人在这儿都注意到了这个"祖国统一大业"里头这个"和平"把它去掉了。OK，接下去他说，维护中华民族根本利益，深化两岸融合发展，增进两岸同胞福祉，同心共创民族复兴伟业。最主要引人注目的就是这个，坚定不移推进祖国统一大业，这里面没有提到和平统一。就是我要推进的是祖国统一大业，那是不是和平的统一？那就再说了，就是这个意思。这句话引起了好多人注意，因为以前总是把这个和平统一放在上面，这次呢，这个和平这两个字拿掉了啊，所以这是比较引人注意的一点。而且我看台湾那些媒体人士评论这个事情的时候，他们也都注意到了，没有和平统一这两个字没了，而且也注意到也不去多提什么民族感情啊，什么乱七八糟这些都没有。就很简单了啊，对台湾现在就是态度就非常简单了，就是促进统一大业啊，就好了，对吧？感谢台湾也是因为感谢所有的其他的，对吧？在什么海外侨胞啦，什么那个特殊地区啦，什么特区啦，什么之类的，对吧？所以呢，这个呢，我觉得引起了好多人的注意哈。这个呢，那我只能说早就应该这样，对吧？你既然要统一，你就不能说我非要和平统一，你就是要各种办法，能和平就和平，不能和平就不和平，对不对？你本来就不应该过多的强调这个和平统一，而应该强调统一，对不对？不应该过多的强调和平，你不可能两个都得到啊，就是这个事情。他在结尾的地方是这么说的。
我们要坚持独立自主、和平外交政策，坚持走和平发展道路，坚定奉行互利共赢的开放战略，倡导平等有序的世界多极化和普惠包容的经济全球化，推动构建新型国际关系，反对霸权、霸道、霸凌行径，维护国际公平正义。中国愿同国际社会一道，落实全球发展倡议、全球安全倡议、全球文明倡议，弘扬全人类共同价值，推动全球治理体系变革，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使命重在担当，奋斗创造未来。我们要更加紧密地团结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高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旗帜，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坚定信心。开拓进取，努力完成全年经济社会发展目标任务，为以中国式现代化全面推进强国建设、民族复兴伟大不懈奋斗。这个就是李强的政府工作报告。那我想说说昨天拜登说了些什么哈。拜登的国情咨文呢，并没有什么亮点。说句老实话，他好像是说了1个小时，但事实上呢，拜登啊，他说话之前就有好多人就说他是不是能够维持1个小时，结果我发现他那个说话吧，他说几句哈、啊，然后就好多的鼓掌，说几句就好多的鼓掌，听上去呢好像是1个小时，但事实上他真正说话的时间没多长时间。然后呢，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亮点，前一半吧，差不多基本上就有点像是竞选的那种味道，把这个川普一通骂，他没有点名，他就说我的前任或者是什么某前总统啊，大家都指着他都知道他指的是谁了。他一上来他就说俄乌战争，然后我们要如何的去帮助乌克兰。他说到底，他还是想要那乌克兰的那个600亿的那个支持乌克兰的费用吧？他还是在那说这件事情。看来好像他也应该快拿到了，我觉得我有一种感觉，好像他也应该快拿到了。那他又把这事儿又提出来，又普京是多么的邪恶。然后呢，他就特意说了啊，他说我的前任居然跟普京说乌克兰呢，你愿意干嘛干嘛啊？他说他居然说了这种话。哎呀，反正就是那种就挺明显的，就是在说懂王不好呗，就这意思哈。然后他还提到了美国的这个流产的问题啊，就是这个是明显的是在争取女性的投票了，就是这么回事儿。女性的选票原则上来讲哈，在民主党是有优势的，所以他这块呢赶紧又把这个又给提出来啊，就是说那个是共和党是在那儿啊，就是不尊重女权了，就这个意思。他又把这个提了一下，后面基本上就是那些老生常谈，就民主党的一些老生常谈。哎呀，我们是支持工会的呀，我们是支持教师啊，这个那个，反正每一个族群啊，他都给他提了出来，说一下我怎么支持你。但是事实上他做呢，他都没有怎么做。说句老实话，你就说这个就流产这件事情哈，说句老实话，如果奥巴马真的想要是把这件事情给他完全解决的话，他上台，他第一件事情他就叫做 codify，codify 就是。美国最高法院不是推翻的那个叫 Roe v. Wade 吗？Roe v. Wade 这个案子，它可以把它固定化，把它变成就是一种法律化。这个总统是有这个权利的，就是当最高法院哈、啊、他判定了一个案子以后，那么一般的来讲，就是他判定以后，所有类似的案件都应该根据这个已经有的这个例子来继续判。那么在某一个时间，总统如果他这个时间有够长的话，总统是可以就把这个案例变成一个法，就以后。这个就是变成法了，就不是说按照这个案例来了，而是说这个案例本身就可以变成一个法。奥巴马是可以做到这一点啊，但他没有。你就从这一点上就知道哈，这民主党他总是就是一通老生常谈，说他有那么一套说法，对吧？他支持这个支持那个，但是事实上他没有什么正经的行动，他是没有的啊。所以总体来讲，我觉得拜登的那个讲话没有什么亮点。当然，我最注意的还是他说中国，说到中国呢，他是这么说的。他说：“多年来，我听到许多共和党和民主党朋友说，中国正在崛起，美国落后了，他们搞反了。这话我已经说了4年多了，我没当总统的时候就说，美国正在崛起，我们的经济全世界最好。自从我上任以来，我们的 GDP 增长，我们对中国的贸易逆差已降至10年多来最低点。我们对抗中国不公平的经济行为，坚决维护台海和平稳定。行了。”我重振了我们在太平洋地区的伙伴关系和联盟，印度、澳大利亚、日本、韩国、太平洋岛屿。我们已经确保美国最先进的技术不能在中国使用，也不允许在中国进行交易。坦率地说，尽管我的前任对中国发表了强硬言论，但他从未想过要这么做。我希望与中国竞争，而不是冲突。在这方面，
我们比其他任何人、任何时候都更有能力赢得21世纪针对中国的冲突。你看他最后这句话哈，就本身就有一点前后矛盾。他说：“我希望与中国竞争，而不是冲突。”可是他又说呢，我们在这方面呢，又比其他人、任何人、任何时间都更有能力赢得这个21世纪对中国的冲突。所以他还是想要冲突啊，对吧？所以就是这种前后矛盾。尽管如此哈，美国的一些智库已经说了，说不爱听他这个说跟中国是竞争而不是冲突的关系啊。我看到已经有智库跑出来说了。就说还觉得他太软弱，其实现在我觉得拜登对于中国的那个态度已经挺强硬的，但是对于有些美国的智库来讲，哈，有一些那种有影响的一些人吧，他们还是觉得太弱，所以今后跟美国的关系就这样了，就肯定是好不到哪去了啊，甭管是拜登还是川普哈，我觉得因为有那种智库那样的人在那儿，对不对？他基本上他已经定调了，中国就是美国的竞争对手，而且是要早晚是要有冲突的，有正规的正面冲突的啊，所以这个情况就这样。所以呢，总体来讲，拜登的这个国情咨文没有什么太多的亮点，对中国呢也基本上就是像我们预想的那样，反正把中国说一通吧，还算好了，他还没有太多的去那个去谩骂中国，因为他去年说到习近平的时候，他跳着脚的，我想你们都记得哈，那是他说的那个。今年呢还没有这么搞，今年呢他生气的，他脑子里主要想的还是乌克兰的事情，因为那个仗有点打不下去了嘛，所以呢他今年想的更多的，脑子里想的更多的是普京和乌克兰的事情了，大致来讲是这样。最后呢，就是我想稍微提两句，就是普京的那个国情咨文哈，普京的国情咨文呢，他当然是以乌克兰战争为最主要的，原则上他就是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仗呢是打的是不错的啊，就是我们取得了好多成就，除了战争啊，还有就是工业，俄罗斯的经济等等，在各方面呢都有取得成就。他就说到俄罗斯的经济是现在全欧洲最强的，啊，就是从 GDP 的这个数字来讲，全欧洲它是最强的。也就是说，他越打呢，这个经济情况越好啊，就是他还挺有信心的。他还提到了，金砖。总体来讲，已经那个经济实力呢也超过 G7 了，等等，就是像总体来，我的感觉哈，这个普京是比较乐观的啊，比较有信心的。当然他那个也是承认哈，还是有一定的挑战。他呢花了好多的时间讲到这个人口问题，要就是总的来讲就是希望大家多生孩子。他也说了，政府呢要从地方也好，从俄罗斯的中央也好，各方面要提供各种各样的。优惠政策哈、啊，帮助家庭等等啊，他有提到这个，说了挺多的关于人口问题，也就是说他确实也希望的俄罗斯人多生孩子，就这一点他跟中国不太一样。他结束是这么说的，普京说独立、自给自足和主权需要每天证明和重申。你看他对他来讲这一点是最重要的，他就在强调这一点。他说这是我们对俄罗斯现在和未来的责任，除了我们没有其他人可以做到。这是关于我们的祖国，我们祖先的祖国。没有人会像我们一样需要并且珍惜它，除了我们的后代。我们必须将一个强大而繁荣的国家传给他们。今天，所有这些计划的落实，直接取决于我们的士兵、军官和志愿者，所有正在前线作战的军人。这取决于我们的战友们，取决于他们为了我们、为了祖国而进攻、冲锋、牺牲的勇气和决心。正是我们的战士今天在为国家的未来及其发展创造绝对必要的条件。战士们，我们向你们致以最深切的敬意。我要感谢你们所有人，感谢同事们以及所有俄罗斯公民，感谢你们的团结和可靠。我们是一个大家庭，团结在一起，将实现我们的计划、渴望和梦想的一切。我对我们的胜利、成功和俄罗斯的未来充满信心。谢谢。他是这么结束的。总的来讲哈，我就说这三个，我对比下来，我就觉得呢，我觉得普京确实是充满了信心啊，他确实应该战场上的形势看上去是不错，所以他是比较充满了信心，而且就是他自己说的，俄罗斯的经济也确实没有让这些制裁什么的给搞垮，反而他还就是反而他的 GDP 还在增加哈，我就觉得普京是比较有信心的。我觉得李强呢是比较实在啊，明显的中国领导人就是很实在、很具体，就是我经济上我要达到什么目标，对吧？包括这个城乡的这种建设等等具体的。
而且就是那种时代的那种使命感，我觉得挺强的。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就中国要担当的责任，就对于全世界的责任，这种使命感，我觉得挺强的。最不出彩的就是拜登的这个，就挺很明显的，拜登是为了他自己的竞选，他在那喊口号，在那贬低他的对手，然后就是老生常谈的一些民主党的一些经常说到的东西，永远做不到的一些东西啊。我是真的听到他那个。讲话讲到后来，我真的是都快睡着了啊！他昨天晚上那个讲话，他最后结尾说的还行啦，就那种口号性的啊，相信美国人啦什么这种，反正那种口号性的结尾。我那块儿又醒过来一点儿，不过后来也就确实是都快睡着了。然后到他最后那来最后掌声雷动的时候，我又醒过来了。就是总的来讲啊，我最喜欢的还是那个李强的那政府工作报告啊，我比较喜欢听具体的东西，而且那个确实给我的感觉哈，就是中国现在的领导人有这种使命感、时代使命感啊，这是我的感觉。好，那这个先聊到这里，谢谢大家，喜欢我的节目，麻烦点赞、留言、转发、订阅，谢谢。